这一条街都是人家的，老板会经营吗？牛逼，美食千万，你推荐我来赚。玉国花吧？啊，玉国园。啊，玉国园，我的眼不眨。这是涮锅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小二哥啊！今天来到了这管正街，来喝这个说老大，说老大，来了。咦，这生意他生意一直都可好。他这也有胡辣汤啊，有啊，那胡辣汤豆沫，咱到这来了都在喝豆沫啊。对，豆沫，盛2碗吧。啊，胡辣汤还有小米粥。好，来2碗豆沫，2碗豆沫。2碗豆沫在这吃啊。啊，对。多少钱一碗？5块一碗。5块一碗。来，这生意还是异常的好啊！热烈欢迎小二哥啊！谢谢。这个叫啥？麻汤。麻汤。小二不一样了吧？来给俺来仨，多少？拿着吧。哎，不行。 4块5，这7块的啊。哎嘞，起底。不要紧，别拿了，还要这嘞。哎，对，还掉多少？2块5。2块5。好，先拿2块5吧。不够要再拿。2块5拿了。哎，对，可以。跟那个鸡蛋黄加的啊。菜籽油。菜籽油。菜籽油，用了菜籽油。你看它油条不一样了不？他不懂，我是专业的。不能说我不懂。 那你说长鸡蛋，这说明你还是你煎的好。你咱不知道长菜籽油啊？都有点，菠菜、花生米，叫法又不一样。这啥你知道吗？油锅子。太不了。麻糖。我看你俩可熟悉。你俩都太抖音了。对啊，是嘞。你跟那个开封羊汤，还有那金黄的羊汤，我记住好像看过像你俩。对啊。 好几十年没来这地方，以前都经常吃这家。以前在你说在这个在这个在那胡同子里边儿在那都是3块2块，但是这个豆沫5块，香，还有点麻辣，但5块钱料足啊，料比较足，但是它这个味儿，主要它这个豆沫它这个它会辣辣的。今天我领教了啊，叫那个麻汤是吧？实际上就是油条。 比咱周口的短一点啊，不知道其他地方是啥样的啊。它这个豆沫喝着是有点麻，有点辣，就刚才4个肉了，再加上这芝麻的香味儿，好喝。它这个豆沫再长出小手啊。这豆沫。再来个煎包，它的煎包也有一点。 辣辣的，家人们，这才叫做来吧，这不馅料猪，有好吃的啊，美食必须给小二哥、老师哥推荐，下顿见，年年都想这一口味了，但是有时间过来呗。但是一有疫情没有过来，出来了。好，你赶紧吧。好。我们现在吃了以后都9点多了，大家看还正排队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是锅具啊，锅具他们在前面那个胡同里边，宋老山小叔给宋老山豆沫店2店挨着，人都在一家的店，现在我跟你说还是挨着，都给这一溜了。哎妈，衙门口。 宋老山豆沫店，一道街半道街是他家的了。这一道街都是人家家的，看见没有？再一个，小时候早上不干豆沫，中午早上有，中午晚上火锅，你也生意做的咋样啊？你也把这个门面房用的淋漓尽致，老板会经营吗？牛逼！